哎，不，兄弟们哈，大海又退潮了，带上我的小夹夹机场安全带，咱们出发赶海喽！我的个天哪，一条好大的河豚鱼呢！你看三个小翅膀，它来了，哈哈哈！这小眼神望着我懵懵的。据说这河豚呢爱生气呢，来生气咱们看看。哇，好像有点生气的样子呢，还肚子鼓起来喽。哇塞，这小眼神看得我有点怕怕呢。呵呵呵，一只迷你版的小八爪正在深呼吸呢，还会变颜色哦，这也带走吧。这只螃蟹长得好丑呢，哇塞，在我们这边叫关公蟹呢，大红脸，长得像关公不？给它洗洗，嘿嘿，这个咱就不要了哈，放着它吧，太丑了。一只小梭子蟹，你看，哇塞，看见我来了还想跑呢，哇，这只螃蟹好像被夹了，哇，你个天哪！一条老头鱼向我游来，别走，这个咱就不要了哈，也是有点小、哦、皮皮虾别跑，哪里走，跟我走，带你回家找个男朋友去。哇塞，这小腰好软哦，呵呵，大海中行走的猫眼龙呢，正在推沙子呢，你看这舌头肥不肥呢，已经喝饱水喽。喜欢大海的朋友们点个小红心，看我马上直播了，正在直播中。